注意看，这个小黄人捡到了100块钱，正要沾沾自喜之时，这个怪物体型不算庞大，但是却异常凶狠。他会把自己抓来的食物扔进一个深坑里，以便日后慢慢享用。怪物走后，一个小女孩试图唤醒小黄人，她就是黄毛的女儿玄瑞。与此同时，黄毛的一家人已经从隔离区逃了出来，他们弄来几把喷子，拿着手电筒在下水道里仔细搜寻，但忙活了半天也没有找到一点线索呀。一家人只好先去小卖部补给。酒足饭饱之后，发现的怪物竟然在盯着他们。老爷子沉着冷静地握好枪，对着那怪物咵嚓就是一喷子，这一枪没打着，怪物怒气冲天，直接将小卖部掀翻在地。眼看怪物已经在窗边张开了血盆大嘴，老爷子毫不犹豫，咵嚓又是一枪，这次终于打中了，怪物缓缓倒地。一家人赶紧爬出小卖部，众人不清楚怪物到底有没有被杀死。黄毛弟弟人狠话不多，上去又是一枪，怪物站起身来，转头就跑。一家人拿着喷子连续开了好几枪，怪物趁机跑到大桥下面，利用地形灵活躲避子弹，最后一个猛子扎进江里。眼看怪物已经身负重伤，老爷子十分不甘心，他让孩子们先走，自己必须亲手除掉这个怪物。临走前，黄毛递给老爷子一把仅剩1发子弹的枪，老爷子面露杀气，誓死要与怪物不死不休。这时江里那道黑影又出现了，老爷子招呼黄毛等人赶紧离开，他潇洒地转过身，扣动扳机。完了，黄毛掐指一算，子弹已经打空，老爷子没有说话，他知道自己的命运将永远定格在此刻。怪物用尾巴缠住老爷子的腿，狠狠摔倒在地，随后一个后空翻跳进江里，无影无踪。黄毛彻底崩溃了。谁能体会到这种丧子又丧父之痛？眼看江边巡逻的警察渐渐逼近，黄毛拿出一张报纸盖住老爷子的脸，他现在要是不跑，只有被重新抓回隔离区，但他舍不得。犹豫了许久，他决定回去再看父亲最后一眼，同时他也被再次抓回了隔离区。没过多久，一个漂亮国专家走了过来，他指了指黄毛的脑袋，说病毒已经入侵了他的大脑，必须马上解剖。转身他又扭头对翻译说，其实压根就没病毒，这样说纯粹是为了掩饰美军驻韩实验室犯下的罪行。但尽管如此，黄毛还是被抬上了手术台，牺牲一条性命对他们来说根本不算什么。就在手术快要完成之时，黄毛抓住机会，用针管要挟了一名护士，他威胁医生给他开门，对方只能照办。这个寻女心切的父亲终于又逃了出来，重新踏上了寻找女儿的道路。